1W50开机8.8的，按一下，发现游戏长按还能长出来，先开始维修。我们现在手握这个大圆处理器，长时间作业手发烫，手感觉到热。这就是原理，我们把它用下来。500吗？OK，现在测试一下，看是否能开机。插电，音量，关系，设置开机，关机，开机，电源，测试一下声音。关机，恢复出厂。绿色就会恶劣，我现在全部装起来。关机，开机，转零键，设置键，音量，关系，电量，音色，开机了。我先吹一下。